有情况，跟着我，注意安全，走。春燕，你必须把他们挡在这里。沈震到治安派从分队那边转移，王丽的班长交给我了。 打不过就跑，你还是没变。我和陈皮是仗义条推动，你一定要守住。你就放心吧。快，慢点啊，要小心点，慢点，小心，叶晴姐，那边打起来了。 你们什么情况？沈指导，分队那边敌人太多了，冲不过去啊！村口那边有墙围子，还能坚持会儿。美兰，咱们往村口那边走，快，兄弟们跟上！这边，走，这边，小心，快点！哎，走。沈指导，方向。小刀哥去哪儿了？小刀，我二哥不见了。先别管这么多，先走。好。估计是老乡留下来的。日本人没发现，穿过这座桥，就到了一条马路。穿过马路呢，我估计有可能就是禹王山的南坡了。那这样，你到前面继续探路，我去接应大部队，咱们就从这边转移。你撤离之后，把这座桥给收起来，也留下隐患。看什么呢？又跟你学了一招，好好学着吧你。 其实我早就发现了，只是你的嘴巴快而已。行了行了行了，朱连长，哟，知道关心别人了啊？哎，别忘了把猴子给我看好了，我有话问他。放心吧，我会好好照顾他们的。 准备投弹，是，我们得只干一枪，只射子弹。明白，明白。五零，预备。二组，瞄准了打。后面的跟上，快。阿哥，你老这么到处乱跑，万一出危险怎么办？ 你还担心阿哥呢？你不相信我吗？就是美兰能治小刀，你给我下来！不行，他可不能下来，伤口撕了怎么办？好了，美兰，你赶紧走吧。行，裴琴姐，你快点。小心啊！裴琴姐，尽量不要互相等，赶紧把伤员转移到安全的地方。美兰，赶紧上去照顾其他伤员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阿妹，小心啊！哎。 小刀，美兰说的对，作为主官，你不能到处乱跑。沈指导，你在，你就是最好的指挥官，我放心。瞎说，我现在都没有军衔，怎么能够指挥你的部队？你赶紧上去，照顾其他伤员，掌握部队。不行，只要我在，我就绝对不能让你上前线。沈指导，你别说了，你先走吧。 漂亮，兄弟们，打！伤兵不撤，咱们就不能撤。放心，一个山寨的兄弟都不放弃。准备撤！反动地板都是敌人，往哪儿撤？陈皮找到一条退路。兄弟们，老规矩，交上掩护。我走，这小队先走。 跟走，小队长，第一步准备。是，牡丹。
把他的身子剪断。好，一、二、四，一、二、四，小心啊！ 美智子小姐，快点叫人来增援吧！美智子小姐，我已经派小打去叫了增援部队，这一次一定要把他们全部消灭。请美智子小姐再耐心等待一下。这里应该有休息的地方吧？已经派人提前准备好了。我想，一定比你的宿舍 更舒服。可是，枪声会不会太干扰我们？这不是枪声，是优美的音乐伴奏。时间这么晚了，土原为什么还没有把美智子接回来？西南方面的警卫部队报告，土原少佐与小谷的中国军队遭遇， 正在战斗。命令佐藤联队火速支援，不必担心暴露。哎，我问你，你是不是睡觉了？啊，哎，你是不是睡着了？陈皮，我没有。陈皮，主要大家都太累了，还好没出什么意外嘛。这个衣柜还小吗？啊，陈皮，哥。 难道现在你还怕死吗？我当然怕死了，我怕死的冤，死的不值。我们是来打敌人的，不是来白白送死的。由于你的疏忽，你让我们大家都跟着你去死吧。陈皮，怎么回事？要不是猴子烧纸放的烟，敌人怎么会发现我们呢？ 萧家的牛角号肯定是萧大虎，可能是来敬咱们的。不对，这是求救信号，他们可能被包围了。我们应该去帮萧大虎。兄弟们，你们所有人都知道，我江小的最不服的就是萧一恒。可是，在我们出发之前，萧一恒说了一句话，我特别的赞成。他说什么？上了战场以后， 就没有萧家寨，也没有江家寨，只有我们同胞的兄弟。还有，大家不要忘了，萧大虎曾经救过我们，我们不能忘恩负义，所以这次我们必须要救他。好，小刀，我支持你。阿哥，你现在说话越来越像个将军了。不是阿妹，你看，阿哥说过严肃的事情，你一插话， 阿哥就没底气想笑了。<笑>好了好了，大家别笑了，三排留下来，你们的任务就是保护伤员，听从沈指导指挥。是，是，是。请将连长放心，一定完成任务。一排二排，听从陈皮、杜亚、猴子、老六的指挥，你们所有人跟我一起出发，大家明白吗？是，明白，明白。